今天是小年夜，玉里镇传统市场涌现大批采买年货的人车潮。玉里警分局交通组为了让市区交通顺畅，采买方便又安全，特别调派警力，从今天起到除夕一连两天，在现场实施交通疏导，也请民众遵守配合。春节连假第一天，玉里镇传统市场涌现大批采买年货的人车潮，南来北往、东向西行的汽机车川流不息，警方加派警力现场疏导，整个道路交通井然有序，顺畅又安全。堪称南区三乡镇历史悠久、规模最大的玉里传统市场，平日人车就不少，而今天小年夜采买年货的人潮更是暴增。玉里警分局为了让市区交通顺畅，采买民众方便又安全，调派警力现场交管，维护人车行的安全，也深获乡亲民众的肯定。好，因为我们在春节连假之前哦，我们在我们的小年夜及除夕，通常我们的村民都会来市场做一个购物，因此我们为了保障市场购物的安全，我们在玉里镇的市场里面，我们把它做一个交通管制，让它做成一个行人的徒步区，来方便民众以及村民来做一个购物。那时段的部分，我们会从早上的6点到中午的12点，在20及21号这两日，我们会来做一个交通疏导，让我们整个玉里镇的整个村民在年节期间购物可以更加的方便，然后也更加的安全。玉里警分局交通组及车处组警力全员出动，从今天起到除夕一连两天，分别在玉里以及富里传统市场现场实施交通疏导以及清除道路路障，也请民众配合遵守，共同迎接兔年的到来。记者石玉兰，玉里采访报道。